再要说的是最麻烦的这个情形，就是全部都是错的。然后如果强调一定要做好 VH 的话，那有个方法是这样子 ：R 逆、D 逆，然后2层 R、U、R 逆，再 D 推来这边，就把它放进去 ，R2、U、R 逆放进去。在这个情形遇到的时候，也可以这样子 ，R、U2， 然后就跟前面教的一样，在 R、U 逆、R 逆、F 逆，把它放进去就可以了。或者是要像以前讲的那一个，先压下去 S， 把它放进去，再 S 逆，这样子也可以。然后如果是在这边的话，遇到的话，一般讲就会推荐这样子 ，S， 把它合在一起，然后再 U， 然后再 U 逆 R 逆 UR S 逆，这样放进去就好。然后如果是在这边的话，一样可以这样子 ，L U2， 然后看你要不要换面，不换面的话就是 F U 逆 F 逆 L 逆。或者是当然也可以这样子，就跟以前教的，先推 S， 先推中层，把它放进去，把这两个放进去，再压回来。然后如果是在这个方向的话，就这个方法就蛮好用的。F U2 R U 逆 R 逆 F 逆。